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一块宇瞻128G的固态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已经坏了。这是16G 的8个颗粒，主控呢是这个群联的 SP3109-S9 的主控。我们接到电脑上看一下它的现在的症状。我们在分区工具里看一下这个固态硬盘，这是一个128G 的嘛，就刚才那个硬盘，它现在有分区的，我们选择硬盘，删除所有分区。然后点是，接着按 F8 先保存，能看到它已经提示保存分区出错。这种固态硬盘就是变成只读的了，只能读不能写，这就是它坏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怎么去给它修它。这个硬盘如果想刷写固件，我们需要进到 ROM 模式里才能进行刷写固件。这块硬盘呢，进入 ROM 的方法呢是短接这两个点，用镊子短接这两个点，然后接到电脑上进行开机。我们把硬盘连接好之后开机。然后把那个带固件的 U 盘插上，接着选 U 盘启动。我们选 U 盘，然后选择0，按回车。这个时候它就开始刷写固件了。我们只需要等待这个过程就可以了。这个过程就是它在刷写固件的过程。已经刷写成功了，最后出现这个 OK 就是刷写成功了。接着我们再重启电脑，用正常分区装系统就可以了。